AI10集成的电动切割刀，其稳定的切割效果和免维护的特点得到了不少用户的肯定。由于采用精密的电控和旋转式切割，使其在操作细节上有别于常规切刀。首先，放光纤时，光纤前端超出机器右侧标志，夹具前端压锤，裸铅压住涂布层，尾铅压住白色胶皮，皮纤外皮靠卡槽固定。其次，注意夹块清洁，夹块上沾染杂物会导致切割失败。夹齿面平常可以用清洁毛刷清洁，废切后也要及时清理。光缆里的油脂会造成切刀夹齿面夹不住光纤和沾染杂物，从而影响切割效果，所以需要清洁干净再切割。第三，机器默认的切割模式可以切割大部分光纤，也可以通过 Up 自行设定参数来调整。掌握这些技巧以后，可以让我们的熔接更轻松。下面我们讲一讲，在使用过程中遇到夹断光纤或者连续夹断光纤应该怎么处理。其主要原因是光纤的夹齿面上沾上了光纤的碎渣或其他杂质，我们只要给它清理干净即可。内侧和外侧都需要清理干净。出现断铅以后，按下清洁键进入清洁模式。这时内侧夹齿面后退，给我们增加了操作空间。然后我们使用酒精棉签将内外的夹齿面都用力地擦干净。必要的时候可以反复操作2次，最后再按一下清洁键退出清洁模式就可以了。最后我们总结一下切刀不切铅的几种情况：一、光纤放置过短，未超过割刀右侧夹齿面；二、光缆表面油脂没有清理干净，夹齿面打滑；三、夹齿面沾上废铅，打滑了夹不住光纤；四、夹齿面沾上碎铅或其他杂物导致断铅。